回顾整个殖民浪潮，最先获益的是葡萄牙与西班牙，其他北欧沿海国家与法国都是后续的觉醒者。法国的多次大革命既是一种从农业时代到工业文明急速转化的断裂，也是一种殖民活动落后于其他国家，尤其是落后于宿敌英国的一种愤懑。这种国家往往会在知识分子的煽风点火中成为革命的火药库，因为旧时代的知识分子常常会把国家的落后怪罪于某个皇帝，甚至是那些加快改革的开明君主。法国的革命精神一直超过英国，英国人只砍过一颗皇帝的脑袋，但是法国人却砍了无数颗脑袋。后来多愁善感的法国人又后悔了，以至于法国大革命现在因为过于血腥而被西方社会广泛否定。这世界上真的是没有正义，也没有真理，时移世移，正义与真理也会变异，所以从科学角度根本就不存在正义与真理。这些词汇不过是农业时代遗留下来的宗教词汇，世道人心啊，说变就变，人民其实都是水性杨花的乌合之众，大多数人不过是喜欢跟随先进的虚荣心作怪。昨天他们还在欢呼砍了皇帝的脑袋，今天他们就又欢呼砍了革命党的脑袋。苍廪实之廉耻，最富裕的国家最优雅。英国与荷兰等西北欧国家在经济崛起之后迅速从海盗当家转变为绅士为上，最终这里成为世界上第一批有绅士操持的民主议会国家，其实不过是吃饱了而已。但不得不承认，之前他们已经开始学会文质彬彬地杀人了。法国为了追赶邻国，加紧了效率更高的国家专制。路易十四统治的17世纪是法国最专制时期，但也是法国最鼎盛时期。之后一路颠簸，法国专制与国内思想活跃的知识分子矛盾尖锐，路易十六甚至被砍头，最终反复建立共和并多次复辟。这也是17到18世纪法国启蒙运动的一个组成部分，法国大革命就是启蒙运动的一个结果，它们相辅相成。今天的西方社会通过否定杀害路易十六夫妇和法国大革命，某种意义上也否定了启蒙运动，但启蒙运动却保留了光鲜，因为毕竟他提出了自由、民主、平等与博爱等现代思想口号，所以今天面对启蒙运动的遗产应该非常审慎。犹如中国的文化大革命一样，其实这段历史尤其复杂的两面性，一方面是其暴力残酷，另外一方面实质上是当地对于现代性的开启。无论如何，由于现在已经进入电子时代，这意味着之前的旧文明以及文明认识全部将被格式化，对于启蒙运动以来的古典思想与运动必将有一个批判过滤过程。一个旧时代就这样结束了，全新的时代必将淹没之前的一切。英国与荷兰为何国内政治相对顺利平和呢？无非是这两个国家对外的殖民道路顺利，一路凯歌，而其深层原因也不过是地缘便利。他们在殖民大潮中获得了先手效应，在英国取代西班牙成为日不落帝国的同时，荷兰是黑奴贸易的最大受益国，被称为海上马车夫。而法国的革命频发或许有一个深层的本土文化地缘效应，法国的西南是天主教重镇西班牙，
东南是天主教重镇梵蒂冈，而欧洲从16世纪开始的大规模新教改革抗议是在欧洲的北部发生的。加尔文是马丁路德之后的欧洲新教代表，新教就是新生资产阶级在意识形态领域的表现。加尔文正是一位北方法国人，从日内瓦到荷兰和英国都是加尔文新教的重镇。当时欧洲的新旧两个政治势力正在决裂，法国则位于东西南北的一个新旧交汇之地，形成一个战场核心。最终法国成为一个意识形态断裂带上的地震核心。与法国南北分裂不同的是，德国将是一个东西地缘分裂。假如没有新教的出现，在欧洲的殖民活动中是不可能冲破教皇子午线的。在新教中，教皇权威作废，所有国家的自主权有了合法性，所以大航海时代的经济成就不仅推进了文明，而且是拆解天主教绝对权威的动力。国家发展历来就如同一场无耻竞赛，国际竞争中落伍者无法向国内公众交代，就只有死路一条。英国政府派出海盗大军与西班牙大战，再然后是英国与荷兰与法国四面出征。这些基督教国家在全世界大打出手，争夺殖民地。所有非基督教世界都是任欧洲宰割的羔羊。除却在美洲与亚洲的殖民剥削之外，在非洲的殖民更是残暴无情，到处都是欧洲人在那里种族灭绝的案例。西方人的这一页罪恶史罄竹难书。今天每一个优雅的西方发达国家都建立在那场血泪与罪孽之上，与之后的德国纳粹根本没有任何差异，甚至有过之而无不及。在这场殖民争夺战中，德国是欧洲大国中殖民地最少的国家之一，最后却被绑在历史的耻辱柱上，被永远示众。似乎杀犹太人比杀黑奴与印第安人更有罪。纳粹竟然成为一个特有的贬义词，在今天被一再宣示。德国总理还在集中营向犹太受害人墓地下跪。哪个殖民国家曾经向殖民地土著下跪活过？没有。你看到过哪个黑人国家讨伐白人奴隶制国家？也没有。今天的世界就是后殖民时代，一切依然是强权说了算。最恶劣的是，有些罪恶不仅被巧妙掩盖了，而且有些罪犯的后代们依然在伪善地继续着他们的罪行。